震颤星球的冲击，吞噬岛屿的海啸，逐渐显露的末日光景，谁将在未来抢占先机？大家好，我是朱二笨。海贼王1089话挟持巨手事件已更新，灾厄序曲正在上演。东海风车村的平静被今早的新闻搅乱，村民们正在热议卡普的头条。卡普先生怎么样了？据说他在海贼岛上失踪了，是真的吗？报纸上没有写他死了吧？他可是一个自己创造了无数传说的男人，不用担心。说的也是呢，村长。村长终于忍受不住流言蜚语，出言自制。突然听到旁边一阵笑声，老人家正准备发飙，却发现是马奇诺的孩子，被村长一下大哭起来。马奇诺把他抱了起来，轻声安慰。果然还是挺担心卡普先生的。这孩子最近记住了路飞的长相，你很喜欢路飞哥哥，对吧？孩子对着照片上草帽一伙的照片开心地笑了。而在不远处的科尔波山上，达达一家刚刚哭完，那个卡普还有路飞也是，他们到底在干什么啊？话音未落，整座科尔波山突然震动起来。确切来说，整个世界都经历了一场地震。东海罗格镇整座城市开始剧烈晃动，街上的行人纷纷跌倒。南海岛屿岸边，巨大海啸席卷而来，人们被迫向高处撤离。西海花之国地动山摇，桥梁都几乎被掀翻。北海各地强震夹杂着暴雪，愈加狰狞。这一天的地震，从观测史上从未见过先例，被波及的范围是整个世界，全世界都因此蒙受损失。双嘴角的拉布朝着大陆嘶吼，七水之都的冰山忧心忡忡，海军本部乱成一锅粥，闭锁的和之国也无法幸免。海底大监狱的囚犯们被吓破了胆，住在低处的人们只能慌忙逃难。但即便是高高在上的圣地玛丽乔亚，天龙人也胆战心惊。唯有世界之王伊姆在盘古城深处静静聆听这撼天动地的灾厄，无法确认震源所在，这在地理学上也是个特例。虽然与之的关联性还不明朗，但这是发生在露露西亚王国从地图上消失的6天后。海军调查船传来最新情报，岛屿已经彻底消失，只留下一个深不见底的坑洞，如同海中央的圆形瀑布一般。船只已无法继续靠近，看起来这个坑洞也完全没有能填补住的迹象。露露西亚的一切成了一个永久的谜团。最终，这场影响世界的巨震令海平面上升了1米，带来另一场浩劫。卡马巴卡王国粉红海滩消失在潮水中，海浪正在肆意翻涌，人妖们遭受沉重打击，以后再也不能去海滩奔跑了。世界各地有关岛屿被淹没的报告不断传来，人们只能被迫搭上船只，背井离乡。一切都淹没了，已经无法再住下去了。家里游进了一条鲨鱼。风车村的岸边，明明还没有到涨潮的时间，大海已经开始咆哮。这种日子说不定能钓到大鱼呢。笨蛋，不要命了吗？这种时候不要开船啊！村长望向大海深处，这场由神亲手掀起的灾难似乎才刚刚开始。新世界单间岛海域，前所未有的正义军事将这座科技之城团团包围。战争级别的召集命令已远远超过屠魔令的规模，包括了20艘巨大军舰在内，大小100艘船只的舰队，总计3万名的海军战力。海兽兵器长颈鹿刚刚咬中一艘军舰，立刻招致毁灭性的激光打击。喂，老爷子，我刚刚不是告诉你不要对海兽兵器下手吗？他们先动了。比起兵力数量，强大的海军将校们才是这支舰队真正的恐怖所在。来自世界各处，统领不同舰队和基地的9名海军本部中将，极为罕见的齐聚于此。而位于这些人顶点的是海军最高战力本部大将黄猿波鲁萨利诺，他正在开心的说面条。你让我很难办啊，藏逃王军，你就不能出来投降吗？门都没有。如果您再次动手的话，我们也会行动的，老爷子。这真是好可怕呢。黄猿统领的海军舰队并没有急于进攻，而是在甲板上开始了休整，吃上了热腾腾的面条。此时岛上的藏逃丸也正在吃着饭团，恢复着自己的血量。针锋相对的苏质量就用电话从隔空对线。贝加庞克老爷子曾经通过研究你的能力，开发出了和平主义者的激光。那个男人曾经用指尖的闪光为孩童和老者表演最灿烂的花火，属于3个人最开心的时光，现在将由他自己亲手打破。不敢相信，来这里杀他的人竟然是你！我可不能包庇对空白100年的研究啊，藏逃王军。老夫只是个社畜哦。对我们而言，这场战争也并不完全符合利益。被破坏的一切对我们来说都是损失。看起来罗布路奇和其他人并没有完成他们的暗杀任务，因为有草帽一伙他们在啊。在那庞大舰队的某艘船只内，世界最高权力五老星之一的杰加尔西亚·萨坦圣正在享受餐点，随手翻阅着今天的新闻。草帽一伙挟持贝加庞克为人质，真是令人愉悦的好标题。来自摩根斯的手笔果然符合世界政府的胃口。海军中将道伯曼负责保密萨坦的行踪，并传递目前岛上的最新情报。目前为止，还没有任何关于 CP0 是否完成任务的消息。但是根据藏逃丸的行为来看，
海军推断出目前岛上的情况，贝加庞克和他的6个分身正位于上方的实验层中。此外，还有4名保护他们的炽天使 S 熊、S 鹰、S 蛇以及 S 鲨。更加棘手的是，他们似乎已经和4皇草帽一伙联合。该海贼团共拥有10名成员，而世界政府派出了先遣队，包括3名 CP9 成员罗布路奇、卡库、斯图西以及其他的特工，看起来已经在工厂城被战逃丸和他率领的和平主义者 Mark III 全部抓获。边界穹顶目前功率已经达到100%，可以确信无人能够进出上层。但海军无法得知过去1天内穹顶内到底发生了什么。萨坦听完报告，淡淡的问起岛上其他研究人员的去向。原来他们已经在昨天撤离，但是海军追踪到了他们船只的当前位置。万一他们知道些事情怎么办？立即将其击沉。大伯曼接下抹杀指令，并汇报了一个额外情况：大卫女乔艾利波尼此时也在这座岛上。大雄的女儿，好吧，她对我们已经没用了，不过是一个小女孩，不用管她。了解。萨坦的周密布置是要一举解决隐患。然而大战在即，又出现了新的状况。情报组向黄猿汇报，截获了从单间岛上发出的通讯电波。这通电话远跨重洋，直接打进了圣地玛丽乔亚的盘古城中，立刻引起了海军的高度警惕。黄猿又一次忘记了手臂上黑色电话虫的用法，在海兵的说明下才调试成功。发起通讯的不是别人，正是这里是玉。你们太过分了，为什么要连我也一起干掉？我可是很努力的，把本体背叛一事全都告诉了你们。你确实这么做了，但话说回来，你和他一样是贝加庞克。我要是对空白100年感兴趣的话，就不会把消息透露给你们了，不是吗？这倒是没错，亏你能存活下来呢。CP9 没有找到你吗？草帽一伙怎么样了？你们大可以猜猜看啊！1夜之后，只有我与你们联络了。这里可是有炽天使在啊！反倒是这支将岛屿包围的舰队是怎么回事？你们想对我发起战争吗？事实上，我们改变主意了。玉，如果我猜的没错，你应该也有能力把母火种复制出来吧？我老星终于亮出了底牌。在露露西亚王国的那场实验之后，贝加庞克的发明已经证明了自己的威力。名为母火种的强力武器将成为伊姆统治世界的又一张王牌，轮到约克开出价码。你们果然很想要那个呢，给你们送过去真是个好主意。我们可是被寄予厚望呢。寄予厚望？被谁啊？用于制作母火种的融合炉就在这座岛上。你们要答应我，不要伤害我和这座研究所。还有，我想成为天龙人。就这么办吧，交涉成立。既然如此，现在就请立刻赶来这里救我啊！草帽路飞要把我杀了！歇斯底里的哭喊终于把吴老星拉回现实。原来刚刚卖力的表演，只是为了套出圣地真实意图的一场大戏。研魔镇住宵小，叛徒束手就擒，猎人猎物2极反转，死亡狩猎彻底告破。刚刚过去的那一夜，研究所内的谜团都有了答案。海贼们开始补给，特工们冷眼旁观，天才科学家背起行囊，逃跑计划重新启动。快把这些混蛋都干掉！原来如此，一切都说得通了。我是不太明白了，不过可以把这家伙当成盾牌用来逃走，对吧？真就如同挟持巨手事件一样了啊！原来是这么一回事吗？撞破世界最深处的秘密，一场争夺未来的较量即将开幕。以上就是海贼王1089话的全部内容啦。下周由于帐篷合刊，大概率看不到漫画，大家需要耐心等待一下了。本话剧情看似讲了许多岛屿的情况，但其实都围绕着露露西亚事件以及神秘的母火种力量、伊姆统治世界的野心以及他需要用到的手段开始显露端倪。这场席卷世界的巨震只是小试牛刀，能够淹没世界的海啸，也许才是真正的威慑。创立世界的20位王是不是早就想到了这点，所以才前往远离大海的红土大陆呢？另外一边，卡普的情况也在本话一开始得到了暗示，村长都这么坚定卡普没有事，算是尾田给了一个小信号吧。未来岛接下来会怎么发展？伊姆的目的会得逞吗？叛徒约克又是怎么被抓到的？下一期我们来聊聊本话的伏笔与细节，敬请期待。